Windows 的档案总管是我们在做档案操作的时候必定要使用的一个工具，但是事实上我们有更好的选择，我们可以使用一些双面板这样子的档案工具呢，来简单的方便我们做这些档案操作。像很多人使用的 Total Commander 呢，就是一个双面板设计的一个很常用的档案工具。那么我们今天要介绍的 Multi Commander 呢，它是一个很类似 Total Commander 的一套工具，但是由于它是免费的，而且又有比较强的扩充功能，因此，我是使用它来做我经常日常生活工作上面必须使用的一个档案工具。那首先 Multi Commander 呢，它的界面呢就是左边的面板跟右边的面板。那根据你目前停留在哪一个面板上面呢？那个面板呢就会变成是所谓的来源的资料夹。那另外一边呢，也就是目的的资料夹。比如说我们在左边这个资料夹里面呢，要把这些标上被选择成红色的这些档案呢，要把它复制到另外一个资料夹的话，我们就只要把它选起来，然后呢再选这个复制功能，它就可以把这个我们要的档案呢拷贝到另外一个地方去了。这个其实就取代了我们用档案总管的在来源目录呢选好档案按 Ctrl C， 再切换到目的目录呢再按 Ctrl V 这样的操作。那因为它就是左右两边嘛，也就是来源跟目的呢就是左右两边这样子的操作呢比较直觉，而且也比较迅速。那我们也可以看到它这边呢，它其实是多页签的设计，不管是来源目录或者是目的的这个目录，它其实都是多页签的，所以你可以有很多不同的路径同时在操作。那要新增一个新的页签呢，就是在这个页签上面呢按右键功能表或者是按 Ctrl T， 我们就可以复制出一个新的页签了。那这个页签呢，你也可以根据需要呢把它拖到另外一边去。所以它这个操作都是很方便的。那同时呢，我们目前正在工作中的这个所有的页签你可以把它存成一个档案。比如说我专案一用到了3个资料夹，那我可以把它存起来。到了明天我还要使用这个专案一的时候呢，就可以重新再把它载入进来，这样可以很方便我们对不同的专案呢，可以很快的去存取到它不同的资料夹。这个是一个很方便的一个设计。接着我们就来看档案的选取要怎么来操作。档案的选取其实很简单，你只要把你的焦点呢移到某个档案以后呢，你就可以按 Insert 来对它做选取跟不选取的操作。比如说我们现在这些红色的标示呢是被选取的档案，我们可以停留在第一个档案呢，开始按 Insert， 它会自动帮我们移到下一个档案去。好，像这样就是把已经选了的改成了不选用。好，我们重新再做一遍就是我是个不选取的，我再直接按 Insert 就好，它会自动跳到下一个。因此，你有多个连在一起的档案要选择的时候呢，你就可以用这种方式来选它。那另外也可以选最右边的这个加号，就是那个9宫格那个数字键里面的那个加号，它可以让你输入某个 pattern。比如说我要所有的PNG， 它就会自动把你这个资料夹里面所有的副档名是 PNG 的档案呢，全部帮你选取来。那要取消选取呢，就是按9宫格里面右上角的这个减号，然后假设是所有的档案都不要选了，你就用星点星，那它就整个给选取掉了。或者你需要，比如说我这个 RS 副档名是 RS 的，你要把它全部选起来，你当然可以按加号，然后用星号点 RS， 或者是你直接用 Ctrl 跟9宫格里面的加号，它会根据你目前游标位置的这个副档名呢，把这个相同副档名呢全部选起来。那以此类推 ，Ctrl 跟9宫格的减号呢，就是把这个副档名的所有的档案呢给取消选取。那另外一种选的方法呢是，假设我们这边呢，对不起，假设我们这边呢选取了几个档案以后，我这些档案呢是我除了这些档案以外的其他的档案的话，你就可以看9宫格里面那个星号做反向，就是原来选的呢变不选没有选的呢就变成选。所以这个是按那个9宫格里面的星号可以快速达成这样的工作。好，那我们把它全部再按减号星点星把它全部取消掉。
好，假如现在我们要复制的呢是这几个档案，好，我们要把它复制到比如说我吸槽了 TMP 这个资料夹里面，好，那我的来源呢，就是你目前焦点所在的左边，然后我们再按这个 F5复制，它就会帮我们把档案在这边再选好你要放的路径，它预设就是你另外一边面板的那个资料夹，然后按确定以后，它就会整个复制过来了。好，那这些档案的假设我这2个我要把它删掉呢，你就标好它以后呢，再按这个 F8，就可以直接把你选好的档案给删掉。另外一个选取档案的方法呢，就是用它右下角的这个过滤功能。我们先把资料夹切换到 Windows System 32里面，然后呢，我们可以在右下角这边呢输入你要选取的万用字元啊，比如说我要把所有的 PNG 都选出来。那这个跟刚刚选的不同的是，它目前这个资料夹里面呢，只有符合右下角输入的这个字串呢，才会显示在视窗里面啊，在它这个面板里面才会有。然后这时候你当然就可以接着继续做更进一步的处理了哈。那它还有一个呢随打即找的功能哈，比如说我要找档名里面呢有 hello 字元的这样子的东西，这样的档案，然后我们就可以打 直接打 HELLO， 你看到它就会直接把你这个焦点呢移到有这个符合这个档名的位置，然后找到以后呢，你可以按往上下键呢再找到下一个啊。那它这个 hello 只有一个，我们比如说我是 update， 好，这是第一个，我按往下就找到第2个，再往下找到第3个。好，所以它就是这3个在循环，也就是说我的档名里面呢只有这个 update 这几个档案。那这个随打即找这个功能它有几个组合啦，我们要从那个档案总管面板里面的一些设定可以把它改成直接打英文字，它就直接找，要不然预设一般是按 Alt 按着再按那些字母才可以找的。Multi Commander 呢还有一个很方便的功能，就是帮我们找出所有资料夹的大小啊，比如说我切换到西猫号 Windows 这个资料夹下面，再选择工具里面的这个计算资料夹大小，它就会很快的帮我们计算出所有资料夹它的档案大小，然后我们再点一下这个大小，它就可以帮我们按照这个档案大小来做排序。那这样子，当我们如果需要找出占用最大的资料夹的时候呢，也可以用这个工具来很快的帮我们列出这个大小来。Multi Commander 的扩充功能呢，比较强的地方就是我们可以自己制定使用者的命令。那使用者命令制定的方法就是在主态里面这边有一个使用者定义的命令。那我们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呢，去写一些它的这些 Multi Commander 的脚本档。那这一些呢，就是比较进阶的部分。下次我们有机会呢，就再做进一步的说明。那么今天就到这边了，谢谢各位，拜拜。